孤的宠物把你扑进了公河里，你因祸得福，不记得就算了。哦，原来是那匹狼把丑庆梨扑进水的，这人倒把自己撇得干净，哼，果然是个暴君。<笑>你的宠物可真可爱啊！啊，<笑>是我因祸得福，真是谢谢你啊。 那没什么事儿，我先滚了。今夜，所言为真。句句是真。啊，好疼！这是什么？这是我爹送我的。那。这剑。